那么呢，在开始之前呢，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啊，就是大家觉得我皮肤白吗？啊，虽然问这个问题不太好意思。那么呢，很多人都说我皮肤很白，然后呢，我今天呢也打算录一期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下啊，皮肤美白护肤的一些经验分享。然后呢，这两个痘痘是昨天晚上熬夜熬出来的，你们也可以看到我的手很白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的腿也是很白的。但是呢，我之前并不是这么白的。我读书的时候呢，经常暴晒太阳，皮肤都是很黄的。但是呢，为什么会这么白？是因为我后来工作的原因啊，那经常上晚班啊，通宵啊，服务行业，所以说我基本上起床的时候就已经太阳下山了。然后呢，下班的时候呢，就天亮了，就是好几年，真的好几年都没有见过太阳。后来呢，我也受了一些情伤啊。啊，真的是很心痛。然后呢，我就把自己关在家里2年了，也就是，大概下来我已经5、6年没有晒过太阳了。美白的第一步呢，就是要做好防晒，其次呢，护肤品啊，你们可以选适合自己的，我也不好推荐，因为我现在用的是芙丽芳丝。我以前呢，读书的时候用的是那种曼秀雷敦、欧莱雅那种皂基的洗面奶，那种相当于肥皂嘛，啊，越洗越油，根本都没有效果的。如果在看视频的你呢，是学生的话，你们也不要为了贪便宜去买那种很便宜的欧莱雅。还有呢，就是饮食方面，我不抽烟，不喝酒，不吃辣，不吃烧烤，不吃油炸啊，不喝咖啡，不喝茶，不喝那些红牛啊等等之类的。我忌口挺多的，因为还有一些原因所在。而且呢，我也不喝牛奶，不吃糖。估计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喝牛奶吃糖呢是会长黑头长痘的。而且呢，我也不喝可乐等汽水饮料。因为这已经把我的肠胃搞坏了。我早些年在麦当劳的时候呢，也就是天天靠着麦当劳，就是穷到只能吃麦当劳了，然后也是一天一餐的那一种，所以说已经把肠胃搞坏了。估计很多人都挺喜欢喝牛奶的，对吧？那么呢，其实你们也可以直接买那种大罐的蛋白质粉啊、维生素 D、维生素 E 来补充营养。维生素 E 呢，它可以促进皮肤再生，然后也可以让你的皮肤变得更好。不喝牛奶呢，其实也可以喝冻奶，冻奶更好啊，因为它含有微量的植物雌激素。你们知道女人的皮肤都很好，对吧？因为她们的雌激素很高，水平很高。无论是男是女呢，体内都有雄激素、雌激素，只是水平的高低不同而已。女性的雌激素会比雄激素还高，所以说你们在读书的时候，你们可以观察得到那些同龄人啊，女生会比男生长得还高，但是呢，后来到了一定的年龄呢，就停止长高了。所以说，后来呢，女生长得比男生还矮，但是呢，有些女性呢，她的体内的雄激素水平是偏高的啊，所以说她会长得更高，会长到1米7、1米8，也就是一部分女性呢，她体内的雄激素水平会偏高一点点，那么呢，她会比同龄人长得更高，然后也会长出一些体毛啊、胡须啊之类的啊。我为什么会懂得激素类的这类话题呢？是因为我有了解过，我有学过。我早些年的时候呢，也买了一些汤臣倍健的植物雌激素，也就是大豆异黄酮素。那么呢，那时候皮肤真的好了很多，但是太贵了，后来我就没有买了，也就没有再，买这种保健品。然后呢，还有一款抗衰减龄的神器要给大家分享一下，这个就是贺吉娜的外泌体啊，你们也可以了解一下外泌体是什么。外泌体呢，就相当于从胎盘呢脐带中提取出来的干细胞的囊泡。那么呢，你们也可以观察到那些婴儿啊，刚出生的婴儿，他受伤了，然后呢，皮肤就很快就愈合了，也就是他的再生能力很强啊，细胞再生能力很强。这个东西呢，是真的非常有效，可以让你的皮肤呢重返十几二十岁的年轻状态，可以修复痘痘啊、法令纹啊、黑头啊之类的一系列的皮肤问题啊。我很久呢都没有这么熬夜通宵过了。我以前都是11点、10点之前就睡觉了，然后呢这几天很忙，所以说才通宵熬夜，然后就立马长痘了。然后呢，你看痘痘，不过没关系，很快就可以消除掉了，因为有好方法。你要学会注意保养。如果你想让你自己、让你老公、让你孩子呢皮肤变得更好啊，要注意很多。一抽烟就会长痘、长黑头的，知道吗？然后也要从小教导孩子，不要沾酒，不要沾烟，不要沾毒品，啊，一定要反复说，反复教导。虽然说他们听了会很烦，说啊，我知道了，你们已经讲了很多遍了，但是呢，一定要强调，因为这最后呢，他们也会明白你们的用心良苦。
好了，那么呢，本期视频呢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啊，喜欢的话记得点个赞，加个订阅哦。那么呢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